今天啊，我节目任务很重，因为导演跟我说让我当一把侦探，要抓一个会障眼法的恶性肿瘤，而他给我的关键信息非常的少。我们试一试啊。首先说，他有一张无辜脸。 个头小，生长慢，症状隐匿。怎么讲？我们都知道，如果是恶性肿瘤，对吧？它的那个细胞繁殖的很快，一般要长到一定的个头就容易被发现嘛。但是个头又很小，长得又很慢，症状很隐匿，可能很多人都认为它是良性的。然后再来看第二点，心机很重。 一直盯着没变化，一错眼珠就恶变。他可能你关注他1年、2年、3年，好像都没有变化，但是你一旦没有坚持关注他，几年以后他突然就恶变，而且一发现就很严重。再来看第3点，危害很大，在我国它属于发病率和死亡率双第1的癌症，发病率最高，死亡率也最高。 说到这儿，可能大家在心目当中都会有一个癌症的排行表啊，是不是我们相对来说比较熟悉的那个癌症呢？我们先裹上冲锋服，到冰天雪地的大雪山去找一找。呀，这有一些美丽的阿姨在跳舞呢。 打扰您一下，先等会儿再跳舞哈。阿姨，我一说有一种恶性肿瘤会障眼法，您就来了。您对它很了解、很熟悉吗？我是在7年之前吧。哦，得过这个病。得过这个病。对。冒昧的问一句，您今年多大年纪呀？我今年74。 看不出来，这个身段保持的也很好，舞蹈跳的也很好。您在以前，比如说体检啊或者健康检查的时候，有没有在哪里发现过他？医生说你要关注他，要随访之类的。说是让随访，哦，确实是也一直坚持了一段。哦，后来呢，因为这个可能觉得没什么事儿了，哦，就放松了。当时呢，也确实是2厘米左右，2厘米左右。这病理出来之后呢，就告诉我这是个。 恶性肿瘤啊！当时我确实有点精神崩溃了，就是这个对什么都不感兴趣了。因为本身我是一个非常好动、非常活跃的一个。我看您刚才舞蹈跳的可好了。我原来还是一个京剧票友，特别喜欢京剧。但是后来呢，发现这个病之后呢，就是情绪特别不好。哦。而且呢，感觉到这世界好像是都不再需要我了。哦。而且在19年吧。又发现这个又有一个病灶，又长了又有一个病灶。后来呢，也是，通过了这个及时的这个做手术吧，自个儿也能够正视了这个问题，自个儿要这个调整生活，要调整情绪，大的活动也积极参与，情况基本就是这些。您好棒啊！您跟他2次正面交锋，以全胜一直坚持到现在，真棒！谢谢阿姨，阿姨贵姓？我姓张。张阿姨，张阿姨继续跳舞吧，不打扰您哈。来，张阿姨说她就是好像忽略了，一开始有医生说你有一个东西啊，你要小心。前几年关注的还挺好，结果，哎，这怎么还有大海边呢？海风。 椰子说：“阿姨你们好，这个海边你穿的有点多，不是应该穿着比基尼晒晒太阳，吹着海风吗？今天天不好，所以多穿一点，穿的多一点。阿姨您好，怎么称呼您？张阿姨，张阿姨今年多大年纪啊？61。61。这位阿姨呢？我60。60，看着都特别的年轻，看起来咱们就是姐妹。阿姨们也特别喜欢出去旅游，爱出来玩玩啊。是啊，基本上不咋在家待着。3月份的时候去云南玩，现在这不天冷了吗？又来海到三亚玩一玩是吧？你们俩的身体应该特别好吧？其实我是在7年前嘛查出来有那个肿瘤，然后是在17年做的手术。那是不是也像刚才的那位74岁的张阿姨一样？先是医生说有一个东西你要关注，坚持了几年之后，那个玩意长大了。之前没有，我是查了2年才查出来的，发现有东西，但是就是说的，觉得它好像。 医生也觉得不像然后后来我是有症状了咳血咳血了对，然后细查，必须查明白，终于查出来了。一开始轻敌了是吧？对，是。然后后期就是觉得没啥问题吧，也没太在意，后期就有点咳血，觉得不好，明白。当时也特别害怕。是，您看隋阿姨说，医生一开始其实已经发现问题了，但是呢，并没有太在意，也没有太关注。那张阿姨啊，问问您身体怎么样啊？
我实际上也是一个肿瘤的患者。哦，我17年检查身体的时候，就检查出来有一个2厘米多的一个东西。哦，当时就说不太好，就手术了。哦，所以到现在已经7年了。谢谢张阿姨，那继续拍照吧，阿姨不打扰你们啊，高高兴兴的玩起来。我来给大家总结一下，3位阿姨她们都和这个有障眼法的恶性肿瘤正面交锋，而且成功的经验，发现的时候差不多都在2厘米左右，对不对？但是一旦确诊了，就是恶性的，是肿瘤，需要手术切除。也说了，一直盯着没变化。第1位张阿姨，第2位隋阿姨，结果一忽略她，发现她就不仅长大了，而且恶变了。所以这种恶性肿瘤到底是什么？最重要的是，对于我们普通人来说，如果它的发病率、死亡率都高居不下，我们怎么能早发现它？接下来呢，我们就一起来邀请3位阿姨的主治医生，也是来自首都医科大学附属北京朝阳医院胸外科的权威专家，让我们掌声欢迎北京朝阳医院胸外科主任胡斌、胸外科主任医师苗进柏、副主任医师陈其瑞、陈硕。欢迎4位。吴主任好，你好，您好，苗主任好，陈主任好，您好，您好，陈主任好，来，养生堂推荐健康产品鲁花5S 鸭榨花生油，去除黄曲霉素技术发明专利，鲁花荣获国家科技进步奖，滴滴鲁花健康万家，幸福全家。一看是来自我们朝阳医院的胸外科权威天团4位外科大夫，他们今天给我们带来的很重要的提示，我刚才偷看了一眼。我们经常会说，我就记得小的时候总是后悔自己做错选择，我就想说世界上如果有后悔药就好了。胡主任，没想到您带着权威的专家团来，给大家提供的是后悔药。他们3位得了是同一种恶性肿瘤，造成了很大打击吧。同时我想他们还是非常幸运的，为什么呢？因为他们都是早期，都是1A 期的，他的预后非常好。给他们看病的过程中啊，我们也就总结了一些后悔药，大家如果早点使用它，在它癌变的最早期，我们可以发现它、盯住它、干预它。那3位主任给我们介绍一下，分别3瓶后悔药是什么？苗主任您先来。我这个后悔药是一组症状持续了21个月，这是一个病人。那他的时间呢，可能不一定是21个月，甚至时间更长。我记得在临床上我们见过一个病人，他持续了大概3到4年的时间的症状，他也没有这个重视。后来去医院检查才发现，如果我们提早的重视这些症状，提早的去这个专科专业门诊去看的话，那就会得到很好的治疗。谢谢苗主任。那陈主任，您手中的这瓶代表的是？我这瓶后悔药呢，是一种致癌因子，围绕大家身边。为什么说是一个后悔药呢？因为这种癌症呢，发病率和死亡率居于首位。那么说，我们日常生活中呢，有哪些需要注意的？这是我们老百姓非常关注的一个问题。今天这个后悔药呢，就是围绕我们身边，日常生活中几乎是天天遇到的一个高危的因素。大家呢，不知道有没有注意到？注意到之后呢，才能更让我们这种病的发生率更低一些，让我们的发生的时间更延长一些，推后几年、几十年，这样的话呢，我们的生活健康水平呢也会更好一些。是啊，那是围绕在身边已经一辈子的致癌因素，太可怕了。到底是什么呢？我们还是一会儿来揭晓答案。陈主任，您这第3瓶后悔药是？第3瓶后悔药呢，是指一项检查呢从未做过啊。那么这项检查呢，是我们筛查身体肿瘤的一项重要的手段啊。有了这项筛查，我们就可以尽早的发现并且治疗它啊，从而达到这个甚至治愈的目的。太重要了。那3位老师，一会儿拜托分别带着你们的各自的患者，我们具体的来说一说细节，稍微等待一下，好不好？说到这种癌症，在我国的发病率和死亡率都高居第1位，我其实心里当中已经有答案了，应该就是说的肺癌嘛，对不对？对，肺癌实际有很多种。今天我们所讲的，它是在肺癌中占比重最大的。大概占到40%到50%以上啊。同时，我们在临床中也发现啊，它的好发于女性，既往都是男性肺癌多啊。它这个并且还是不抽烟的，同时它还有一些其他的一些特征，
啊，我们可以看看这些道具啊，像呢，我们从发现结节第1年、第2年一直到第7年啊，请主任看看它有什么规律没有啊？来看这一组道具，一共5个肺。先来看第一个啊，我们来找找那小结节在哪儿呢？右肺没问题啊，这儿找到了，看这儿，这有一个小红豆在左肺的上叶吧，应该叫哈，在这儿找着了。对，第1年、第2年再来一个胸部的平扫，看看哈，右肺还是没问题。哦，左肺的这个同样的位置，好像还是一个小红豆，没有变化，对吧？阿姨们帮我看看，别的地方没有，啊，没问题，继续观察。到了第3年，右肺没问题，左肺还是同样的位置，还是一个小红豆，非常好。这个时候我们可能大家会说，第4年做吗？你看第4年就没做，第5年再看，右肺这已经有了，这还不是小红豆，这来了一个小花生。然后左肺的小红豆变成了小花生，变大了。不仅有左肺的占位，右肺这也有占位了。第6年没有，第7年，天哪，这怎么还有瓜楼了呢？这代表的是什么？不仅有好多的花生样的改变，这个红色本来的应该是代表肺泡吧？对。那这难道是说肺泡都抽坏死了？海绵呀，相当于咱们那个肺泡，它肺泡主要是通气的，是啊，它通透性比较强。早期如果肿瘤侵犯了肺泡壁，还有肺组织，它就会变成像丝瓜瓤一样。这样你看丝瓜瓤，它明显增厚了，它的通透性不强了，通气也不好了，所以它就会造成它的呼吸困难啊、憋气等等。你看这个花生，不仅这儿有了，这儿也有了，这就是说肿瘤转移了。越来越晚期了，对对，双肺都有了。对，那这怎么切啊？这切一块儿，这切一块儿，天哪！这已经切不了了，切不了了，太多了，切不过来了。来，胡主任，我们讲讲这个病例，我们想表达的是什么呢？第1年我们发现结节，它结节不大，不用干预，我们就定期复查，观察了1年、2年、3年都没事儿。确确实实临床上有很多患者呀。观察3年就没事儿，麻痹大意了，或者就忘了，有报告他不看。第5年，哎呀，这个变大了，对侧又长了一个。其实说到这儿，我还想就查一下，像我们那个张女士，第1位张阿姨，对，跟她有点像，就是她在17年来的时候啊，之前她好多年也没查。刚才她说的就是17年做1次手术啊，是这个。实际当时她的这时候也有，只是很小。啊，我们就先把这个大的做了，那小的继续观察。啊，到19年它又变了，所以我们就把这个切了。啊，它还是比较幸运的，起码它都是早期。如果比如说他17年没发现，要是再晚几年，有可能像这个了，就做不了手术了。对啊，而且这个恶性肿瘤很特别哈。我们都说恶性肿瘤它之所以叫恶性，就是它繁殖的很快，长得很快嘛。这第1年、第2年、第3年完全没有变化，结果后面就是不仅很快的变大，而且很快的就漫步全肺。这是它的特性吗？对，不同的肿瘤它有不同的类型。你像我们在临床有很多大的肿瘤，一发现就8公分、10公分以上，我们一检查是鳞癌，通过术前的化疗和免疫治疗把瘤子缩小了，我们做完手术活得很好，多少年都没事。而一些像这种小的结节啊，可能1厘米实行结节，我们要准备切的时候啊，我们要做全身检查，一查有可能就是脑子转移了。肝部转移了，还有肺部转移了。1毫米就可能全不是1厘米。1厘米啊，1厘米，对于我们还有对病人都是一个打击，因为他从一个早期的小手术变成了晚期，这是非常可惜的。所以我想大家可能也是琢磨，为什么大瘤子没事，这小瘤子这一下怎么就转移了呢？实际上就是不同的类型的癌，它的细胞生长和变化的规律是不一样的。它跟类型有关啊，对，来敲黑板了，因为我们养生堂节目来过非常厉害的胸外科的专家，所以我想大家应该都脑子里有这样的印象。如果我们在体检的时候发现肺部有结节，我们1是看大小，2是观察它的生长速度，对吧？还看什么毛玻璃样的改变，是
实性的还是混合性的，对吧？我们都说过很多，有没有那种毛刺儿，对不对？但是今天敲黑板的是什么？是胡主任提醒大家，还有一种肺上的结节，有可能他个儿不大，刚才说了1厘米就已经全身转移，所以它的特点和其他的肺部结节不一样，它的恶性程度也不一样。来，我们来看大屏幕，它叫肺腺癌。肺癌它总的大类一个是小细胞肺癌，一个是非小细胞肺癌。小细胞肺癌呢，它是发生率在10%到15%，它的恶性程度比较高，很早就会转移。我们临床上能做手术的小细胞肺癌也就占到5%，很少。非小细胞肺癌以腺癌为主，它生长比较慢，但是它不安分。它可能在一发现就有远处的转移，而那个鳞癌呢，它就相当于咱们的宅男似的，它基本上在原位生长，慢慢的长大，它的血型转移到了很晚才发生。刚才我说那大瘤子其实就是鳞癌，还有一小部分是大细胞癌，所以我还是提醒大家对于我们肺里边结节，我们不要光关注于大的就害怕了，小的就放在心上了。我们小的一定要盯住它，争取在它恶变的早期，我们及时干预，达到最好的效果。对，就像胡主任反复的强调，我们早期及时干预能够达到最好的效果。给大家讲一个很惨痛的病例啊，我有一个同学比我大1岁，2年前就是我们毕业的时候，他刚刚被确诊是肺癌，但是当时就已经是晚期了。我们还抱着侥幸心理呢，觉得年轻嘛，身体好，能够扛一扛。但是其实当时查出来没多久，就发现已经突破了血脑屏障，已经出现了脑转移和其他地方的转移。今年就2024年的9月27号去世的。我说我做养生堂，但是我认识那么多的专家，我也对他没有办法给予任何的帮助，就是因为发现的时候就太晚了。记得吗？刚才我们说到那几瓶后悔药。后悔药不是给癌症患者吃的，说实话，如果此时此刻电视机前的您，或者刚才那3位阿姨已经发生了癌症，不是给您吃的。但是我们这个后悔药是给我们现在每一个健康人吃的。我们希望大家从他们的经验当中吸取一些教训，能够帮助我们提早的发现，能够帮助我们像他们一样7年了、10年了，棒棒的，还能够出去玩，云南、贵州、广州哪里都可以，还可以在雪山下面跳舞。我们希望癌症真的不要影响到我们的生命和生活质量，我们希望我们可以和它和平相处。所以我们先从第1瓶后悔药说起。我们欢迎苗主任和隋阿姨又一次来到舞台上。大屏幕上已经打出了跟它相关的一些症状。回顾一下，在我们确诊之前，哪些是您出现过的？咳嗽，咳痰，最后是咳血。好，来说一说具体的细节，比如说咳嗽，从什么时候开始出现的咳嗽，有什么样的具体表现？我是从15年开始咳嗽，就是之前是感觉有点感冒。感冒好了之后就一直咳嗽，咳嗽就以为吃点咳嗽药就会好吧，然后吃了之后吧，感觉好了，等着一停了药，他又咳嗽，就总是这样反反复复的。就是吃咳嗽药有效，但是停药就不行。对，但是后期就是吃咳嗽药，在吃的期间也不好使，也没有用了。然后后来我就去上医院去看，看结果也没查出来。这个大概多久了？咳了？半年以上。有痰吗？有时候有痰，有时候是干咳。完了到17年嘛，就是咳血。您的那种咳是那种撕心裂肺的咳，觉得有个什么东西一定要咳出来才能过去，然后很难控制的吗？有时候是那么咳，有时候是就是说干咳，就是感觉痒啊，喉咙痒，然后就是干咳，就是没有什么特别的表现，没有，和以前的每一次感冒咳嗽都很类似。在这之前，我觉得感冒也很少，就是这次感冒就是咳嗽就是时间特别长，还不好。明白了，咳血的那次是怎么回事？咳血就是我是在17年的6月份咳嗽的时候，哎呀，有痰，咳的时候把那口痰吐出来。
坛顶上就带着血，是血丝还是血块儿？带点血块儿。那不吓人吗？就跟那个影视剧作品那个林妹妹那样。那个倒没有林妹妹那么多，对，不至于那样。但是就是有血，但是就当时就特别害怕嘛。然后我又去朝阳医院去看去。就当时就直接去朝阳医院。对，然后去看完了。那肯定是去呼吸科，还不至于去胸外科吧？之前去的是呼吸科。但是在呼吸科查了将近2年都没有查出来，还做了气管镜也没查出来，所以您就怀疑不太好。对，因为他那个位置长得吧，就是气管镜也没有去探测到它。后来那个在胸外发现是2厘米左右。明白哈。我们先说到这儿，苗主任，因为对水阿姨的这种情况您是最了解了，所以您说的这组持续了21个月的症状，就是阿姨刚才讲的，怎么治都治不好，反复的咳嗽吗？养生堂推荐健康产品，好面条就吃鲁花微发酵活性面条。鲁花微发酵活性面条好吃不伤胃，孩子喜欢吃，老人易消化，是养生堂特别推荐的好面条。北京卫视养生堂节目会员俱乐部推出慢病改善新方法专项活动，特别是有心脑血管关节疼痛、糖尿病、祛湿排毒等问题的叔叔阿姨，请赶快拨打屏幕下方的电话，就可以免费领取慢病改善新方法和慢病改善产品一套。阿姨刚才讲的非常非常典型的一种咳嗽的一个演变的过程，而且您问的也非常专业的一个情况，就是是不是那种咳嗽？它这个原因其实就是一开始逐渐长大的一个过程。它一开始的时候可能是长在气管的壁里边，比方说这咱们开高速公路，最开始走的是乡间道，然后汇入到辅路，再汇入到主路，就这个过程有点类似。那么一开始的咳嗽，它长在气管壁里边，那它就会刺激性的咳嗽，刺激性的咳嗽，这种咳嗽可能没有痰，而且呢，好多人是以这个夜间呀安静的时候，它就特别明显。白天可能自己还不是特别觉得这种情况，然后逐渐演变加重。像您刚才说的，半年以后，就觉得，我可能有点白痰了，因为它有刺激，周围有些分泌物。对，这个就好比说咱们手指头扎根刺，咱们得把它挑出来。是。那么气管里如果扎个东西，长个东西，是不是想把它咳？对，它也是表现这种表现。到后期，它可能会与周围的血管啊，可能就长进去了，或者说侵破了，那就可能表现为像您刚才问那个问题，痰中带血丝，有一部分是这样，也有一部分人像阿姨那种情况，可能有一些血偏多，就形成血块。阿姨，刚才主任说到一细节，就是您也是有这样一个循序渐进嘛？就一开始可能是晚上比较厉害，后来到白天也会。对，晚上睡觉的时候就有时候是咳醒的。睡觉都会被咳醒，就咳醒了。那确实非常的痛苦啊。我们来看中间的这个示意图哈，苗主任来给我们介绍一下。这个其实是一个咱们支气管的一个剖面。支气管。对，支气管剖面。大屏幕上像这个气管，其实就相当于分支一样。这个比较粗一点的，其实就是一个大的气管，就如同像咱们这个画的一样，这是气管的黏膜。那么外边有软骨，在外边是有一些基层的组织，外面有些神经啊支配的。那么最开始的时候，阿姨可能就出现在这个部位。我要干坏事了。大家看，我手中有一个道具，是道具老师刚刚塞给我的，特别的形象，它叫肿瘤分泌物。不是肿瘤长在这儿，而是它长在这儿了以后会分泌一些东西，才刺激到我们的。双重因素都有，它既长在这儿，它也可能分泌。好，那我先长在哪儿？它先可以长在这儿，长在这儿啊，这儿啊都有可能。好，一开始。对，这个部位或者这个部位。大点小点呢？这不好说，它得逐渐长在，可以。好，它也可能长在外周。外周。外周。又小心我喷到您手上。这3个部位都有可能。都有可能，因为这个它是直接性刺激，那么长在外周呢，它可能会压迫这个气管。可以出现后期的一些，比方说这个除了咳嗽以外的呼吸困难等这些表现。如果长在这里边的，像刚才咱们提到的，它自己长是本身，同时它肿瘤，它也不甘心呐，它也需要营养，它也会生长，它会分泌一些很多的这个因子，很多东西它就会刺激周围组织增生，所以就会产生一系列的症状，甚至侵破血管都有可能。所以这3个位置有可能是肿瘤的位置，也有可能是它的分泌物。它肿瘤一般分泌物都会在它周围，都在周围。对，周围。以水阿姨为例，她的那个位置大概在哪里？在我的印象之中，我们发现的时候，它已经偏大了。所以最早期的时候，确实有可能是在黏膜下，也有可能是在这个气管壁内，都有可能的。因为它一开始非常小，逐渐长大，然后它会刺激，会突破，会
会产生咳血的症状。那阿姨发现的时候就是2厘米，对不对？您说一开始有，然后它已经刺激了，让阿姨有症状，那个大小，在经验上逐渐在长大。大概一般情况下，我们长到1公分肿瘤的生长速度，根据它倍增时间不一样，像阿姨这情况一般是1年半左右。1公分的时候可能就有症状了。对，它早期它就有症状。是吧？然后逐渐加重，发现呢，对我觉得它特别符合这种演变过程。胡主任，您看问题来了，我们说早发现效果更好，但是阿姨做了气管镜啊，做了各种检查都没有找到它，直到最后确诊是2公分。对。那这个过程当中是我们做的检查不对，得用第3瓶药的那个检查，还是我们在哪出现了问题呢？做气管镜的时候有卡血了吗？那时候？做气管镜的时候没有咳血。你看，但是没卡血。如果有卡血的时候，气管镜之后咳血了。啊，对，这时候做气管镜的时候，它还在气管里边还看不到，它在气管外面压着它，然后造成了咳嗽。所以咱们得用另一种检查方法才能发现。第3瓶后悔药。也就是说，那种检查才是真正的能够帮我们早发现、早确诊的很重要的手段是什么？我们一会儿来揭晓答案哈。那还是跟苗主任请教，阿姨，刚才我们发现的她的症状其实很没有普适性，因为咳嗽太常见了，阿姨咳了半年。对。我们其实都有印象，大概百日咳，如果还不好，好像是应该查一查了哪里出问题。但是阿姨只有咳嗽和咳痰。最后才出现了卡血的症状。大屏幕上呢，我们还有很多的有可能相关、有可能看上去不搭嘎的症状，比如说眩晕，这个也跟肺有关吗？可以说，咱们大屏幕上这些症状都和肿瘤有一定的关系性，但是呢，它一般偏晚，就后期了。比方说脖子上，病人有时候，哎，我这脖子上怎么长一包块啊？一摸很硬。临床上我们最怕不疼不痒。硬硬的包块，那可能就是一个我们所谓的淋巴结转移的这种肿瘤转移，它跑了。已经它不安分在这个位置，它随着血呀或者淋巴系统它跑走了，就可以出现这种症状。另外一个可以出现声音嘶哑，声音嘶哑多数是由于压迫这个喉返神经，导致咱们这个声带呀不能正常的发声，出现这种情况。还有这个胸背疼啊，骨头疼，就是我们所谓的骨转移，肿瘤随着血液跑到骨头上。出现这种情况，转移到头部，像您刚才说的头部的问题，转移到脑，转移到头部就可以出现这个眩晕。而且对于肺癌来讲，脑转移、骨转移和生产线转移是最常见的一些转移部位。好多病人说，哎，我怎么头晕呢？一照 CT 发现脑袋有一个东西，头部里边有个东西，然后再做全身的筛查，才发现肺上有一些问题。明白了，那所以那个腰背部的疼痛应该也跟骨转移有关。对，如果出现骨转移的情况下，会出现腰背部疼痛，所以要和平时咱们老年人有的时候会出现这骨质疏松疼痛，要自己也注意点，也不用太恐慌，去医院查一下就 OK 了。阿姨，这些其他的症状，您现在后来回想起来有遇到过吗？刚才苗主任说的这种症状我没有，都没有，没有。其实只有咳嗽的症状。对，那没有的原因是因为阿姨发现的够早。那我们拜托胡主任给大家总结一下好不好？因为我们今天讲症状，而这个症状其实持续了挺久的，对于阿姨来说是持续了半年，那可能更长的，像刚才苗主任说可以持续21个月，甚至更长没有被发现。如果出现了什么样的咳嗽，它的持续时间有多长，我们就应该去医院去相关的科室确诊一下。我们的咳嗽就是刺激性干咳，它没痰，它不像感冒，感冒可能1个礼拜、2个礼拜就好了，它可能持续2、3个月以上。这时候我们要关注一下。明白，谢谢阿姨。如果您不讲，谁也猜不出来您曾经跟恶性肿瘤正面交锋过。有苗主任，这是您的患者，您给阿姨一些什么样的建议？未来还有哪些方面要注意的？阿姨是2017年诊断并治疗的，到现在已经整整7年了。那么这在我们临床上来讲，就叫临床治愈了。定期去门诊去复查。另外一个，我们正强调病人有一个好的乐观的心态。我觉得阿姨就特别好，很乐观，很阳光。这就是她。阳光嘛，乐观嘛，机体免疫力也会好。那么所以说，这种病如果是早期发现、早期诊断、早期治疗的话，那么未来是非常好的。加油，继续加油啊！我也送给阿姨一份礼物。阿姨，鲁花给您送健康啊！这是鲁花微发酵活性面条。鲁花微发酵活性面条好吃不伤胃，孩子喜欢吃，老人易消化，是我们养生堂特别推荐给您的好面条。祝您健康！谢谢谢谢谢谢阿姨，谢谢苗主任，谢谢您给我们带来第1瓶后悔药。接下来呢，我们要继续为您打开的是第2瓶后悔药，所以呢，陈启瑞主任和张启珍阿姨又一次来到了舞台上，我们来看看
陈主任手中拿的是有一种致癌因素围绕在身边一辈子。那听起来对于张阿姨来说，她就是被这种致癌因素缠绕了一辈子。阿姨刚才介绍自己的年纪74岁，过往发生了什么呢？不知道。阿姨来说说您的故事好不好？因为刚才我们说到了很多的症状，比如说那一位隋阿姨，她出现了明显的咳嗽啊、咳痰呐，甚至咳血。刚才大屏幕上的这些症状，您最早发现过哪些啊？我最早啊，也是在17年的年底，18年的年初。我本身呢，就是也没有感冒，就是偶尔的干咳几下，也不太明显。但是有一个特别明显的症状就是发憋，这个气儿啊，就是上下够不着，就主要是这个症状。所以后来到医院找的那个，胡主任。对，阿姨很明显的是憋。因为刚才我也偷偷跟胡主任请教，我说我好像感冒，我最近也憋得很厉害。您能不能给大家简单的描述一下您的这种憋有什么不同吗？会让您觉得它很严重？就是我一般的，我正常来说呀，咱们是不是喘气儿很自然？我这有时候这个说话有说的多了会儿啊，这气明显感觉不够用，吸不到底儿，也呼不了那么痛快，就上下够不着那气儿就特别难受，所以感觉到问题比较严重。就总想深呼吸，让自己再深一点，有意识的。对，不能干什么特别重的活儿。但后来就是干了，有时候走路时间快一点儿，就感觉到这个气儿啊，明显就得停下来。这停下来之后，这气儿得倒匀了，不倒匀了，这走着这气儿好像就影响到我这走路了，那就是活动会受到限制啊。对，好，那阿姨多问您一句啊，因为我们都说肺癌嘛，经常就说跟吸烟史有关。您年轻的时候，我不吸烟，绝对不吸烟。对，那到底这种致癌因素围绕在阿姨身边了一辈子是什么呢？大家看，在我们的舞台左手边的区域，我们其实给大家模拟还原了张阿姨在过去几十年当中的生活和工作的环境。我手中有一个特别厉害的道具，我可以帮助大家来检测一下，在那个环境当中有没有一些在我们意料之外的东西，有可能跟我们讲到的这种致癌因素有关哈。我想请灯光老师配合我一下，把我们左手边区域的光稍微压一压，这样的话我的这个灯就能够检查出来了。在我的扫描仪的检测下，特别明显，有很多的发亮的部分，在桌子的表面、书本的表面、绿植的表面。所以我很明显的发现，在我们面前有很多在我的这个检测仪下面闪着光的颗粒物。谢谢灯光老师，请帮我把场上的灯光复原。为什么在阿姨的办公室的环境的整个大区域内，甚至是阿姨饮食的餐具和食物当中，都有这些不明原因的微颗粒，量还不小，还散着荧光？它有可能是什么呢？我们请张阿姨来到这个区域好了哈。来，张阿姨，请您先到这里来。我们通过这个环境呢，想还原的是您以前年轻的时候还没退休嘛，在办公的环境。有时候要经常开会。一般的这个我们的业务员呢，有男同志也有女同志，抽烟的比较多。抽烟你也不能光着抽啊，所以一般的就是这种长期的工作环境呢，当然也没觉得怎么着。但是不觉得熏得慌吗？熏呢也习惯了，问题是他整天就是个习以为常了。这是一个方面。还有一个呢，就是我们呢就是比较好热闹。我跟我爱人都比较好热闹，有时候家里头一到节假日什么的，平常日子就是亲戚朋友啊，还有同事啊，有时候就上我们家来一块儿，聚个餐，吃个饭，有时候做。做饭呢一般都是热菜嘛，就是爆炒啊。菜也都是您都是对，所以这个长久呢也没感觉怎么着，后来才发现这个问题。阿姨，我们回到舞台中间哈，谢谢。问问陈主任，阿姨说年轻的时候呢，大家周围的工作团队都抽烟，她也没觉得是个事儿。在她的桌椅表面的那些颗粒物，跟我们刚刚讲到烟有关吗？那食物上面的东西又是什么呢？为什么说现在这个女性患者肺癌，特别是腺癌高了？这就牵扯到一个就是肺癌的病因里面。张阿姨是不吸烟的。但是呢，现在有一个2手烟甚至3手烟的一个问题
二手烟呢，其实这个就是烟草呢燃烧不充分，它里面含有更多的一些有害物质。这样的话，吸二手烟呢，其实对这个肿瘤、肺癌这一块来说，它的发病率比没有暴露在这个二手烟之下的这个发病率是明显的高的。张阿姨呢，可能是应该说工作了很多年，暴露在这样一个二手烟的环境里边，对您这个健康方面，这不是肿瘤、肺癌这一方面，可能有一定的影响。另外还有一个呢，其实很重要的一点，就是我们能够做得到的，大家回到家就能做的，就像这一个围绕我们身边的叫什么？叫室内空气污染。室内空气污染一个方面就是刚才说的二手烟，在工作环境，其实还有一个呢就是家庭环境，就是一个厨房的油烟问题。厨房油烟呢包括2块，第一块呢就是这个燃料燃烧产生的这个烟雾，还有一个呢就是咱们炒菜烹饪的这个煎呀、炸呀、炒啊，可能就相对多一些。包括一些食物你比如说你这个煎的这个食物，这油用的次数比较多了，它里边产生的这个致癌物质就会多一些。那么我们不能做饭了不是这个样子，它只是一个高危因素。那么我们能做呢，主要的就是你比如说这个油烟机，我们用的一个质量稍微好一点的然后呢这个风力大一点的，其实更重要的是我们定期的清洗。还有一点呢，我们就是通风的问题有的人这冬天窗户关得非常紧，你想抽烟机打开之后，它没有空气进来的话，你想吸走也是比较困难的，效果也不好所以说必须得开窗通风，就是把那个油烟这个吸入这个肺内的这种尽量降到最低。这样的话呢，应该说对咱的身体呢，应该不会产生特别大的影响。正常烹饪的话，只要注意的这一点，应该是没有问题的当然还有一些其他的因素比如说这个一些肺部的慢性病我原来有这个慢阻肺我反复的有慢性炎症，反复感染特别是有一个病大家听说过没有，叫纤维化这些病呢，就是肺癌的发病率也会比别人高很多。那问问张阿姨吧，因为张阿姨已经是老病友了嘛，您现在有什么样的经验可以推荐给大家？通过这次2次手术也是很这个清晰的一个提示。就是现在一般呢，就是对于炒菜方面，就是尽量的就是少炒菜一般就用到什么焯、炖，非要特别想吃的话什么呀，就是快炒。而且呢，把这个油烟机，而且我还买了一个就是集成灶，集成灶吸力也比较大，所以后来我觉得通过这病之后，我才买了这个集成灶，这力量比较大，反正要也少炒，那尽量的就是少炒，少发生那种，别等那油是吧？别等那油太热了，反正7分热就行了，不等它冒烟儿。就咱把这饭就做完了，尽快的。然后另外呢，凡是到我们家的这个亲戚朋友、邻居都知道，到我们家一律不准抽烟，甭管是谁您到这儿来了，您就服从我们家的规矩。所以呢，就是这么多年，就是从那个我也7年了吧，得手也7年了，所以这个其中就是保护的，就是维护的也比较好。反正跟那平时这注意也有关系。哎，胡主任，我们这也叫临床治愈了吧？应该是，应该7年了嘛。对，恢复也特别好，因为他心态特别好，现在还在街道上班呢。还在发挥余热。居民的义务书记，还在帮助大家排忧解难。而且阿姨说现在还在经常要做饭。我送给您一个好油，养生堂推荐健康产品，阿姨鲁花给您送健康啦！鲁花5S 压榨花生油，去除黄曲霉素技术发明专利，鲁花荣获国家科技进步奖。滴滴鲁花，健康万家，幸福全家。谢谢张阿姨，祝您全家健康幸福。谢谢啊，谢谢。来休息一下哈，谢谢啊，也谢谢陈主任，谢谢阿姨，请休息一下，谢谢。再次掌声欢迎陈硕主任和张怡阿姨哈。陈硕主任刚才说那瓶后果药是什么？有一个检查，很多人都忽略了。但我们经常会说，如果确诊是不是癌，尤其是不是肺癌，最简单的就是拍个 CT 嘛，怎么容易被忽略呢？陈硕主任刚才说那瓶后果药是什么？有一个检查，很多人都忽略了。但我们经常会说，如果确诊是不是癌，尤其是不是肺癌，最简单的就是拍个 CT 嘛，怎么容易被忽略呢？我们听听陈硕主任的介绍。对，我们想发现肺内的结节，或者说我们想发现早期的肺癌呢，一定要注意一项检查，就是我们所说的胸部低剂量 CT。胸部低剂量 CT 呢，它是我们筛查早期肺癌的一个最重要的手段了，可以说。那么我们现在呢，建议大家年纪大于等于50岁，同时呢具有这种肺癌的高危因素的朋友呢，需要年度的
筛查。那么第一呢，就是吸烟，包年量大于等于20的朋友就需要注意了。那这是什么意思啊？大家有这个吸烟的朋友可以自己算一算，就是我们吸烟的每天吸烟的包数乘以吸烟的年数，如果大于等于20，那就说明我们具有肺癌的高危因素了。那么第二呢，像慢性的阻塞性肺疾病肺间质纤维化等等这些慢性的肺疾病第三呢，就是说我们长期的工作环境、生活环境暴露于一些不良的物质。那么第四呢，就是如果我们本身患有其他器官的恶性肿瘤，或者说呢我们直系亲属当中患有肺癌的，我们也要注意了。养生堂推荐健康产品鲁花5S压榨花生油，去除黄曲霉素技术发明专利，鲁花荣获国家科技进步奖。滴滴鲁花，健康万家，幸福全家。我们养生堂栏目会员俱乐部养生学堂开课了，请您扫描屏幕上的2维码，点击添加养生辅导员报名，免费学习营养干预、体质调理等课程，还有养生功法跟练活动等您来参加。每年查一次。对，张阿姨。难道您以前没有做过刚才我们陈主任讲的 CT 检查吗？胸部 CT 我是从来没有做过，从来没有做过啊？没有，我是，小时候我就得过癌症，8岁就有这癌症史。我每年实际上我都体检，但是我就没做这个胸部的这个体检。比如说拍个胸片那个 X 光拍吗？没有，那个也不拍，为什么呢？因为我是无症状，我也不像前2位病友似的，咳嗽啦，什么卡血了，我什么症状也没有，所以说我就这一块我就忽略了，就从来没做过，直到被确诊的那一天。那年体检我就想我也做一个，我觉得现在肺这个发生率比较高，于是我就先照了一胸片，又建议我做 CT。所以胸片可能医生也看出了点什么，但不确定是吧？不确定不清楚。后来呢又照了一 CT，就很明显了。当时那报告就很明显。对，拿着这片子就找到了咱们这个胡主任。胡主任，当时我记得胡主任说了2个字：饿的。当时我就懵了。哎呦，我想怎么这个病魔又第2次出现在我的身上？多大？当时2厘米多，也是2厘米，也是2厘米多。说到这儿因为我经常在养生堂的现场，有的时候跟现场的观众们开玩笑，我说阿姨们你体检吗？很多人说没有体检的习惯，我说为什么？然后就会有阿姨跟我说，因为我觉得癌症是查出来的，我不查就没有。您是觉得不应该查，还是查晚了？我觉得是查晚了，查晚了，应该查。您具体讲讲，因为我觉得您这样的过来人，可能给大家更多的建设性的意见。我吧，就是因为打小就有病，就是身体素质不太好，免疫力不太好。然后胡主任呢就给我建议，就是这几年我一直打着那个胸腺肽。胸腺肽，我明白是一种是好像增强免疫力的。对，这7年就是很好，还可以还可以，恢复的也挺好，恢复的挺好，现在精神状况都特别好。对，还老出去玩嘛。对。陈主任，您这拿了半天，还拿了一个大针管，跟我们刚才讲到的 CT 好像关系不大呢。对，咱们一方面呢是说胸部 CT 是一个筛查肺结节、筛查早期肺癌的好的方法。那么另一方面呢，咱们专科的医生不光要看这个 CT 的影像、结节的大小，我们还会呢结合着一些抽血检查的结果比如说像这个肿瘤标志物肺癌抗体期项去综合判断尤其呢像这个张阿姨说的，咱们人体的免疫力也非常重要。其实呢，咱们人体的免疫力是对抗这个肿瘤的主力军它如果说咱们身体处于一个免疫力低下的状况，它就会引起这个肿瘤细胞的侵袭。那么这个免疫力在咱们身体内就跟卫士一样的存在它可能这个肿瘤细胞存在体内肺癌细胞存在体内，它是一个隐匿的状态。但是因为各种各样的原因可能咱们的免疫力受到影响，免疫功能不佳或者叫紊乱就可能会出现这个肿瘤细胞的增殖。那像这个张阿姨这种情况，可能咱们的免疫力呢可以牵扯到这个对抗其他的恶性肿瘤的这个方面去了。那可能咱们的肺癌细胞就得不到压制它从原来的隐匿的状况就出现这个增殖了。所以说张阿姨的情况呢，很可能就属于这种
情况。哎，那张阿姨，您也每年体检吗？原来您验过肿瘤标记物吗？就是抽血的时候验过，但是也不是每年验，就是对这个肺确实是忽略了。其实又回到一开始我跟大家讲的这个会障眼法的恶性肿瘤，它障眼法在哪儿呢？就是我们关注它到一定时间，人会麻痹的，麻痹未来就面临着大疫。对于阿姨来讲，第一次发现恶性肿瘤，好小8岁，但是刚才从陈主任的介绍当中，仿佛比如说有过恶性肿瘤史的人，复查包括 CT 的复查，每年一次，就是哪怕8岁的小朋友，或者我们现在恶性肿瘤的发生越来越靠前嘛，哪怕是年轻人，我们临床治愈以后，我们未来也差不多得要1年一次。叫恶性肿瘤的筛查体检吧。我们请胡主任给大家总结一下好不好？在这个体检和检查方面的注意事项。我是从40岁我就做了一次 CT， 我到45又做了一次，我现在就50多了，每年做一次。因为像低剂量 CT 对我们身体健康影响是不大的，因为我们一同事3年没做检查，他是腰痛来查一个 CT， 一看肺癌，腰椎、胸椎都转移了。很可惜，你说他本来就在医院呢，当然他工作很忙啊，但是也不至于是抽不出体检的时间。还有我们最早是我们医院是体检是不做 CT， 做胸片儿，正好他那个瘤子长在心脏和椎体之间，他正位片、侧位片都看不到的东西就耽误了。还好做手术了，现在吃靶向药还挺好。我们还是建议啊，特别有高危因素的啊，50岁以后。我们1年做1次低剂量的 CT， 低剂量 CT 它实际对我们的辐射量是很低的，不会对我们健康产生什么影响。阿姨继续坚持哈，我也送给张阿姨一份小礼物。格瑞达神经酸高含量神经酸，富含8种营养元素，美国原装进口，是我们养生堂特别推荐的神经酸，适合中老年人保持年轻态。格瑞达神经酸祝您脑健康人年轻。谢谢张阿姨，祝您健康哈。我们来看大屏幕，我们回顾一下，其实我们今天最重要的是这3瓶后悔药，但对于我们每一个现在健康的人来说，其实是我们提前能够预防的重要的灵丹妙药。那当然了，日常饮食很关键，不要老炒，不要老炸，但是做菜做点什么可以帮助我们更好的提高免疫力，不得肿瘤，战胜肿瘤呢？接下来的养生厨房当中呢，我要给大家推荐一个特别好的东西，可能在很多时候会被我们浪费掉，但是对于增强免疫力很有帮助。是什么？怎么做？养生厨房告诉您。养生堂推荐健康产品：鲁花5S鸭榨花生油，去除黄曲霉素技术发明专利，鲁花荣获国家科技进步奖。滴滴鲁花，健康万家，幸福全家。让我们一起走进今天的鲁花养生厨房。究竟是什么容易被我们丢弃的食物，却对保护我们的免疫力有帮助呢？说到这个容易被抛弃的食材啊，它有一个清除啊、阻止啊、调节的作用啊，对于我们免疫力可以大大的提高。那怎么能够变废为宝？这个问题得交给我们的刘大厨啊。今天我们就用这个神秘食材做一道传统菜焦溜丸子。实际上，我们这个焦溜丸子有2个小窍门。第一呢，少用油，还能做出外壳焦香的口感。第二呢，增加一个肉香，有一个底料。首先，我们先做料粉，放了2种料粉啊。对，而且是干贝。是的。这2种料粉我们下锅之后啊，给它一个简单的干贝，让它这个料粉的味道，第一呢充分的融合，第二呢让它的香气挥发出来。好，那么到底是什么样的料粉呢？一会儿就给大家来揭晓。那想问问您，要干贝多长时间？什么样的火呢？小火干贝2分钟就可以了。养生堂推荐健康产品：鲁花5S鸭榨花生油，去除黄曲霉素技术发明专利，鲁花荣获国家科技进步奖。滴滴鲁花，健康万家，幸福全家。那在干贝的时候，还想请李老师给我们来介绍一下，第一个方面是如何来帮助我们提升免疫力的呢？其实第一方面说到清除的作用，这个食材富含异黄酮，有很好的抗氧化的物质，它可以清除自由基，减少对我们免疫细胞的损害。这样的话可以提高我们的免疫力。哦，原来它第一方面是富含丰富的异黄酮，那么它还有另外2大作用啊。那一会儿就来为大家一一揭晓。好的，我们看到了这个2分钟的时间非常的快速啊，已经出来了这种浓浓的这个肉香味儿了。到底是什么样的这个料粉？刘老师给我们揭晓一下。我们用到2种料粉，第一呢，我们用到了五香粉；第二呢，我们用到了肉桂粉。干贝完之后，下入到神秘食材里面，1小勺量就够了，给它
抓匀，3份这个神秘食材，加入2勺淀粉。这个神秘食材，这个颜色是白白的，有点像这个豆腐，是吗？接近，再加入2个鸡蛋的蛋清儿。但是刘大厨说接近，但是不是，对不对？对，大家也可以继续来猜猜看啊。把这个给它和匀。咱们加的是蛋清儿是吗？对，蛋清儿。为什么要加蛋清儿呢？蛋清啊，实际上它是为了给我们这神秘食材增加一个粘度。第一，第二呢，蛋清儿呢，它的蒸出来的颜色也不会破坏我们这个食材的一个本身的一个色彩。把它和匀之后，给它揉成丸子的形状，放入蒸锅中给它蒸熟。上气儿之后蒸8分钟就可以了。第一个小窍门就是先把它蒸熟，然后再通过另一种方法让它有一个酥脆的感觉。好，那我们在蒸丸子的时候啊，还想请李老师给我们介绍一下这第2方面是如何帮助我们来提高我们的免疫力的呢？说到是阻止的作用，实际上是这个食材它富含木质素，它对于阻止癌症细胞的生成啊、生长啊有很大的作用。在阻止癌症的同时，也可以提高我们的免疫力。如果你想提前知道到底是什么食材，我们这儿还真有办法。好，那电视机前的叔叔阿姨呢，赶紧拿起您的手机来扫描一下屏幕上的2维码，点击添加通讯录，就可以从里面找寻到答案啦。好，现在我们8分钟已经到了，我们起锅倒一些底油，把丸子下入油中，给它煎一下，让它迅速的有一个焦壳，从而达到我们外焦里嫩的一个目的。这个方法太好了，一般的这个焦溜丸子都是要油炸的。但是我们用煎制的方法来替代油炸，让它去除了那个过多的那种油腻的感觉。同样呢，这个通过这个煎制呢，还能有那种浓香的味道出来。那么刚刚刘大厨在煎制丸子的时候使用的是来自鲁花5S 压榨花生油。那这款花生油呢，是拥有去除黄曲霉素技术发明专利，荣获国家科技进步奖。那么用它来制作我们今天的焦溜丸子啊，那味道会非常非常的浓郁。那我们在煎制的时候呢，还想请李老师给我们介绍一下，帮助我们提高免疫力这第3方面到底是什么样的一个作用呢？第3方面说的是调节的作用，因为我们这个食材中呢富含膳食纤维，膳食纤维能够很好的平衡肠道菌群，维护肠道的健康。其实啊，肠道不仅是消化器官，它也是很重要的免疫器官。肠道的健康可以大大提高我们的免疫力。那么李老师已经给我们介绍了能够帮助我们提高免疫力的3方面的好处。那么到底它究竟是什么样的食材，又富含什么样的营养素呢？咱们接着往下来看。好，那我们看到刘大厨这边啊，已经把这个丸子煎到那种焦黄非常诱人的一个程度了。对，而且呢，咱们今天用的这个煎制的方法也没有过多的那种油腻的感觉，吃起来应该非常的清爽。对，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把我们的丸子起锅放在一边。我们现在调了一个碗芡，碗芡的比例是3份的水，1.5份的酱油，2份糖，2份醋，再加上1份的生粉。好，那刘大厨已经把这个比例说得非常非常的清晰了啊，大家一定要记好了，就按照这个比例来制作。好，我们借着刚才那个锅，把我们的碗芡下入锅中。为了我们这焦溜丸子好看，我们用了红黄彩椒还有木耳，把碗芡和所有食材放入之后，烹入料酒。刘大厨刚刚使用的是自然香料酒，那这款料酒呢是运用了陈年黄酒为酒基，再配以18种原产地的香辛料酿造而成，可以帮助我们今天的焦溜丸子啊去腥、增香、提鲜。好，最后一步重要的来了，所有的食材的味道充分融合之后，我们下入我们的丸子，迅速的给它果汁儿煸炒。这个碗芡加入啊，我们的这个焦溜丸子更有食欲了。好，那我们趁着这个时间呢，还想请李老师给我们揭晓一下，今天给大家推荐的能够提高我们免疫力的好食材到底是什么呢？大家应该迫不及待的想知道，今天推荐给大家的能帮助大家提高免疫力的好食材到底是什么呢？今天这个容易被抛弃又非常好的食材就是豆渣。
实际上刚才说的异黄酮啊、木质素、膳食纤维在大豆里含量很多，其实豆渣里也很多，不能把它浪费掉，一定把它什么呀，充分的利用起来，还能够很好的提升我们的免疫力。原来是豆渣啊！虽然我们可能平时认为这豆渣口感不好，比较粗糙，但是今天做了一个非常美味的焦溜丸子。实际上，我们的焦溜丸子已经是经过煎制，已经很熟了。为了保持它的一个口感，把丸子下入之后，迅速的翻炒，就可以马上出锅了。这个芡汁儿也是晶莹剔透的啊！今天我们用这个容易被抛弃的豆渣，做了一个传统的经典的美食，还能够提高我们的免疫力。您一定要尝试尝试。